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买车选哪种配置最划算？这是很多朋友买车的时候非常纠结的一个问题。往往我们的预算只够买一个低配车型，但是到4S店一看，低配车型永远都是无车状态，订车周期比较长。因为4S店或者是厂家都不希望卖给你低配车，因为利润比较低。那很多朋友就被这个销售顾问一忽悠，发现加个几千块钱、1万块钱可以换一个配置更高的车型。但是高配车型上很多配置对于我们老百姓来讲，实际用车当中非常的鸡肋。首先就是这个全景天窗，厂家的宣传手册或者广告片中的全景天窗永远都是那么美好。但是咱们现在的老百姓生活压力有多大？你有没有时间周六周日的时候到野外郊游？有没有时间躺在车里看星星？而且大部分朋友的全景天窗一年也开不了2次，再加上全景天窗它后期维修故障率是非常高的，尤其是夏季的时候，全景天窗漏水或者是全景天窗的异响。而且全景天窗它的安全性在车辆发生滚动的时候也是非常不安全的，因为那个全景天窗它采用的全部都是玻璃，玻璃强度再高永远都会破碎。那如果是小天窗或者是不带天窗的车型，在车辆发生翻滚的时候，顶部的一些金属件最多是变形，它不可能破碎。所以说无论从使用价值还有这个安全性方面来考虑，全景天窗是最鸡肋的。再说第二个配置就是定速巡航。定速巡航一般都是咱们跑高速跑长途才能用到的，但是咱们大部分朋友一年也跑不了几次高速，即使你偶尔跑一次高速，你也不一定能用到定速巡航。因为现在的汽车保有量比较大，很多著名的高速路也是比较拥堵的，车速根本上不了80、100迈，而且还经常发生堵车的情况，所以这个定速巡航就完全没有作用。即使有时候你用因为高速上车流比较大，要不停的解除开启也是比较麻烦的，还不如我们直接人为的操作。而且很多朋友在使用定速巡航的时候就容易犯困，因为使用定速巡航你就解放了双脚，只需要控制方向盘，那这种姿势时间久以后你就会放松警惕，人就容易犯困。就比如在咱国内的新疆、西藏一些荒无人烟的地区，一些国道直线距离非常长，越是这种直线距离长的国道，它的事故率越高。所以高速路在设计的时候，直线距离都不会太长，就要拐个弯，就让你不停的有操作车辆的一些意识，这样你就注意力集中，就不容易犯困，不容易发生事故。第三个配置就是轮毂尺寸。同一款车型有16寸的轮毂，也有17寸的轮毂，一般朋友们都喜欢大尺寸的，因为大尺寸看起来比较漂亮，有排面。但是咱们一般的家用车同一款车型，不管是16寸的轮毂还是17寸的轮毂，它们加上轮胎以后，这2款轮毂加上轮胎的总外径都是一致的，因为这个总外径决定了这辆车的动力和油耗，所以厂家是不会随便改变的。但是厂家要改变的就是这个轮胎的厚度，也就是17寸的轮毂大了，这个轮胎就变得薄了。那轮胎越薄，扁平比越小，它的操控就会好一点，但是它的舒适性就会非常差，因为它的路感比较强，稍微走一点颠簸的路面，我们在车里就非常明显的能感受到。而且这种扁平比比较低的轮胎，它过一些沟沟坎坎的路面就非常容易爆胎。就像很多朋友关心的马自达的昂克赛拉一样，它的轮毂尺寸就比较大，轮胎的扁平比就比较小，主要追求的就是操控，但是它的舒适性非常的差。而且这款车它的轮胎非常容易爆胎，因为轮胎的扁平比太小，它可以缓冲的距离也就越短，所以有些不好的路况，你车速稍微快一点，轮胎就会和轮毂发生挤压，造成轮胎爆胎。而且这种扁平比越小的轮胎，它的价格也就越贵，那以后用车当中你的维修费用也就越高。那同一款车型小尺寸的轮毂，它配的轮胎扁平比就比较大，轮胎相对厚一点，它过滤路面的震动就效果比较好，咱们的车开起来舒适性也就比较好。所以对于我们家用来讲，如果你对操控没有什么要求，就不要一味的选择大轮毂的轮胎，因为实用才是最重要的。那第4个配置就是真皮座椅。现在朋友们去买车最关心的就是这个配置，它是不是真皮座椅。而且有些20-30万的车型，很多朋友还关心这个座椅带不带通风，带不带加热。那如果是北方地区的朋友，买个车带个座椅通风毫无用处，那南方的朋友买辆车带个座椅加热也是没有意义。那如果是你单纯喜欢真皮座椅带来的质感，那你买也就算了。但是我发现很多朋友买完车回去以后，喜欢把这个真皮座椅上再套一层座套，这样来保护这个真皮座椅，我觉得这个完全没有必要。因为本来现在的车子这个真皮座椅它的抗磨损还有它老化的程度都是非常强的，座椅的质量也是非常好的。而且现在很多车子它的真皮座椅旁边都带有气囊，如果是你用这个座套用的不恰当，以后在发生事故的时候，这个气囊是弹不出来的。
我们买真皮座椅的车型，享受的就是真皮座椅带来的质感。您再套个座套，那这个质感只能留给你下人车主去享受。即使以后这个真皮座椅出现了磨损，您再去包个真皮，它也花不了多少钱。所以不管从安全角度还是舒适性角度来讲，我是不建议大家往真皮座椅上包座套的。以上这几种配置啊，我希望大家去买车的时候一定要考虑好自己的用车环境，能不能用到，有没有用处。因为这些配置啊，4S店可都不会白送给你，都是咱们自己真金白银花钱去买的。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同的意见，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